在什么时间与北欧相遇，不是奇迹。走错到白金，花了下去，尽是逻辑。傲娇的家人，傲娇在此吹响，生活幻想气息将解放这心术，教会的旋律比烟火更美。傲娇声在我耳中最深沉，傲娇的家人，吹响的号角声摇动未升华的北欧，才听得见属于北欧的主题歌。我之所以不孤单，有召唤兽我不孤单，我一个人不寂寞，因为有龙有相伴。